我操，大鼻涕。红白就这只一句，人家有没有？等一会儿吧。哎，老公，如果做好之后，你想干点啥？必须得是先剪个头，发量，发量，再也不想戴口罩子了，媳妇，你的嘴太臭了。咱俩呢，说一个想做的扔一个啊、哦。我还想天天打麻将。可是我一细想，媳妇，我好久没陪你逛街了。等完事，我一定好好陪你逛街。那我一定要努力工作，然后挣好多好多钱，让你陪我去逛街。我也扔一个。还有，这回就可以带我们两家的人四处去旅游了。哪儿我都想去，那到时候肯定是你想去哪儿就去哪儿啊，媳妇。然后我们结婚嘛，酒店啥的我负责，家里小事你来，因为你比我三。那我们是不是可以办婚礼？Of course。媳妇儿，咱俩一起把失去的时间都追回来。老公。